阴暗、潮湿，然后再加上有一些化学的药剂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就是臭水沟。我从来没看过洗衣机可以被拆掉。其实我也没看过哎。哦，好来，哦咦哎，哎呦，虫子长这样，哎，好臭哦！啊！直接放里面去。我的天啊！你看这个，超恶的，而且有股味道飘出来。好臭哦！这些东西原本是香香的东西，最后沉淀久了就是会变臭，就是臭水沟。Oh my god！ 天哪，所以原来你用臭水沟在洗衣板，完全洗不下来的，还是用洗衣粉。它的沉淀是直接咬死在上面，块状的。对，块状的。哦，它硬化固化之后，那就非常难清。你们看它变干净了，好干净哦，发亮哎，对，完全发洗完之亮。后就会发亮。这看起来跟新的一样，你看，哇，全部真的干净超多的啦。看另外一面，你看变干净，赞呐！另外一面超完全是全新的，跟新的一样，完全我等于买了一个新的洗衣机啊。没错。来，师傅你先看一下，我是不是很多战利品？有蛮多的，很多吧？蛮多的，我们刚刚试了2个方法。那实际上呢，我们还是要拆开来之后，才能够看到它真正的那个哦，打开了，哇，盖子掀起来了。哎，但是它有很多电线呢。对，它有很多电线，还有水管，对，没错，这些都是洗衣机它的配备啦。哇，里面还有螺丝哦，有，里面有 Rose， 那有没有 Jack？ 有没有 Jack？ Jack 在旁边。哎呦，那些是什么啊？所以你们洗的有干净吗？但是感觉好像是不是黏黏的啊，黏黏稠稠的。摸一下看看，摸一下看看。但是洗衣机为什么是黑的啊？为什么洗衣机会有残留？我不太懂。它这个可能太多。对啊但是到底洗衣机要倒的量怎么拿捏啊？我每次都觉得好像不够这个很难拿捏，你只能说，我只能告诉你说，你现在放的有点太多，那之后不管你是洗多少多大的衣服量，都要少一点，排不掉。所以大家想象会说啊，一定要加很多洗衣精、柔软精，其实不需要。它大概是放4、5袋之类的。没有，我们都用洗衣球啊。哦，洗衣球哦，洗衣球要放进去，你的水量可能就要再加高一点。再加高。对，水量要把它弄加高一点。它现在怎么自己在动？其中一个，这是我刚刚在测试啦。我在测试它的脱水正不正常。哦。对，脱水正不正常？那我们这样算正常吗？这样算正常。我没有看到它有不稳，它有不稳的晃动，有没有？对。再来就是你去看整个桶身，白色这个桶身，它是有点靠右倾斜的。对。这边的缝隙比较大。这边的缝隙比较小。所以其实你的地板已经有它的斜度了。对，那你这个长期运转下去嘞，就是洗衣机中间的这个轴心有点可能会变形。对，可能会变形。好，那就是时间的问题。最后就会发出怪声音。对，一定，如果你洗衣服放的东西比较重，它就一定会发出一些怪声音。把我这个滚筒拆下来了。好来，哎呦，虫子长这样，好臭哦！有一股，对，好臭哦！这是正常的吗？对。等一下，你们闻，为什么会有白白的？好臭哦！有一股味道，真的有一股味道。对，它真的有味道。师傅，是这个我很好奇哦。你说，我今天看到这个样子，我没觉得很恐怖，因为我们第一次看。可是，一般的都是这么恐怖吗？还是？这个算是还可以，我洗过更夸张的，真假的？它还有另外一种哦，就是它粘着很多东西在上面，就是这种水状的，是更粘的。那你毕生中100分的看过几个？100分的看过1、2个。师傅还看过120分的。它是那种高是100，完全洗不下来的，还是用洗衣粉。洗衣粉它的沉淀就不会像现在这样子，这种油油水水的这种沉淀，它的沉淀是直接咬死在上面，块状的，对，块状的。它硬化固化之后，那就非常难清，就是要一直吐，没有办法洗到很干净，除非你要花非常久的时间。那像有些人洗衣服啊，为了去渍，会放入那些去渍的。其实任何东西，你去解读一下哈。这些东西你说要是纯天然，就是用水洗。这些东西你的洗衣精、你的什么苏打，这些东西其实都是化学合成的。对，包含你在洗澡也是化学啊，对不对？那你最后要用水冲干净，我们是冲得干净，可是它呢？你怎么知道它冲不冲得干净？它排下去的水、排掉的水，还是会有沉淀在里面的东西啊。那阴暗、
然后再加上有一些化学的药剂，那是什么东西？就是臭水沟，对不对？臭水沟就是这种环境啊。那你的洗衣机是不是也是跟臭水沟是一样的环境？而且这真的很臭哎。对，真的很臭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这些东西原本是香香的东西，最后沉淀久了就是会变臭，就是臭水沟。Oh my god！ 天哪！所以原来用臭水沟在洗衣服。原来真正发出恶臭的是我家。对，其使用多久？哦，应该有10年哦。10年，然后没有大洗过，完全没有，从来没有洗过。所以很多的过敏，皮肤性的过敏就是这样子慢慢影响的。对，当然有可能，对，绝大部分你一定会接触到这些东西，这些东西一看就知道不是好东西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要不要洗？当然要洗，而且要常常洗。对，对，要常常洗，要不然这些东西久了沉淀在里面，这是你每天接触的衣服，你每天穿的衣服，对啊，这样子会好吗？这些都没用，没什么。好恶哦！好，哎，我常常其实自己在清这个地方，它都卡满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清它。哎呀，这边真的太恶了！你看这里，哎呀，哎，这些一定很臭。那个是这个，那什么？这个就是一样啊，跟刚刚形成的东西都是完全一样的东西。那当然这里面还包含了毛屑，还有毛屑在里面，结块。哎呀，结块，我的天啊！你看这个，超恶的，而且有股味道飘出来，好臭哦。这样子我们就是全部把这个台拆解哦，分好几个。这中间如果不拆你洗不到，哦，这块地方要不要拆？当然要拆，对啊，拆了之后这个地方我们才能全部清洗完成嘛，对对对才能清理得到，对，所以这个地方也很重要。你们看它变干净了，超级干净。好，现在洗里面哈。来，好了。哇，好干净哦，发亮哎，对，完全发洗完之后亮，就会发亮。这看起来跟新的一样，我们等于买了一个新的洗衣机，哎，超干净的。它的内容变新的，对，完全干净，摸起来也不会油油水水的。对，所以你看这么多坑坑洞洞、千疮百孔，每个里面满满的都是藏污纳垢。我们用那样子泡，用那样子脱水，这怎么可能会有用啊？完全不可能，它那个都用水刀在刮的。对，这真的还是要靠专业的。我那个洗1万次都没有。我们的民俗疗法大概洗出大概2%，差不多差不多。这个一定深层清洁，对，就是一定要拆，就跟做脸一样。对，哇，好过瘾哦！没有错。洗衣机是多久洗一次？一年啊，1年洗一次。各位记得1年洗一次。很好记啊。其他的配件也都洗干净。对，你看，哇，真的干净超多的啦！看另外一面，差很多，看这个，完全是新的了。这个也好干净，哇，超级干净，而且没有臭味了，对，香喷喷。还有这个刚刚变色的哦，对，这个，你看变干净。赞呐！另外一面完全是全新的，跟新的一样。我们等于买了一个新的洗衣机啊。没错，完全就是新的了。现在师傅已经在最后组装的动作。对。啊，师傅，像那个啊，我们今天是因为自己洗完，对，发现洗不干净，所以找你来嘛。对。像这样子的 case 多不多？很多，大家都自己尝试。很多人会加了市售，不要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啦，反正有可能加漂白水啊，可能加一些其他奇奇怪怪的东西，加进去之后，不但没有造成清洁的效果，那你里面会有很多屑飘出来，它会飘出来，原本你看不到它飘出来，结果它飘出来被你看到了，你是不是觉得它很脏？那你以为洗完这一次，下一次就会干净了，没想到下一次还是一样，下一次又还有，所以你是不是会受不了？连续3、4天都是这个东西，那你就会找专业人来清洗。哦，所以那个东西会创造需求。哎，对，没错，答对了，答对了。那个东西其实在创造我们的商机。对，没错。
对，感谢那些渣。没错。今天你觉得任务有没有成功？我觉得很成功，很成功。对，我觉得很过瘾。成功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找了专业人士来成功的，并不是我们自己清理，我们清理是完全大失败。所以我的第3个方案是成功的。对，第3个方案。但是我得说，在遇到专业的前，我一直以为我们自己很厉害，没有，后来发现自己的渺小。对，一山比一山高。对。但是在过年，反正家里大扫除还有很多地方都可以清洁，所以我们可以再继续看看家中还有哪边地方可以来整理一下。最后我们就谢谢我们的李师傅，谢。他让我们的那个洗衣机香喷喷哈，从臭水沟变成香喷喷，可以卖豆花，卖到行天宫，然后跑的满地都是什么？垃圾，然后等一下要舔干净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